达国东来，要以门家金一息。法融是通翻过三论的学者，虚空未到本，无心何道，虽沿用江东佛学的术语道，而所说还不失为正统的中国南宗。但佛菩提则不同了，如天地与万物，圣人与百姓，都是老庄所说的成语，独照从庄子的见读而来。万物主也本于老子，偶然运用一二老庄术语，在江东是不足怪的。疑则表示自己的领悟，而全以老庄的文句表达出来，至少可以看出他沈浸于老庄玄学的深度。能为万物主是成语，是传说为父大士所说的，如说有物先天的，无形本寂寥，能为万物主，不足四十雕。傅大士是东阳郡乌商县（今浙江义乌县）人，是一位不佛不道不儒，而又佛又道又儒的不思议人物，与宝智禅师同为梁武帝所尊敬。在江东民间，傅大士被传说为不思议大士，也传说出不少的寄颂。嘉祥集藏五四九六二三的中论书卷二就引用了傅大士的二弟颂大正四二二六中。在江东禅法隆盛中，傅大士与宝智受到了民间更多的崇敬。傅大士又与天台宗发生了深切的关系，左西玄朗六七二七五四传出为傅大士六世孙，金西湛然七一一七八二是复兴天台学的大师，他在江左苏常一带弘扬天台止观。为了对抗禅宗的达摩西来，而推出了东方圣人傅大士如金西止观义例卷上大正四六四五二下说，摄使一度一圣指达摩来仪，为若东域二圣垂降指傅大士，故东阳傅大士位居等爵，上以三观四运而为心调，故独自失语独自经，其实离生离一心三观融万品，荆棘丛林何处生，独自坐问我心中何所着，推减四欲并无生，千端万绪何能复，况复三观本宗璎珞，普处大士金口清晨，故知一家交门远比佛经，复与大士宛如福气。日僧最诚在德宗贞元末年804到中国来，最诚所传的内政佛法相承血脉谱中，天台法华宗相承师师血脉谱，在鸠摩罗什下北齐会文前列入傅大士，竟以傅大士为天台宗列祖之一，望月大辞典3981。可见八世纪后半天台复兴中的江东，傅大士被推崇到何等地步。从惠州出家南游天台佛窟岩的一则，也崇仰于传说中的傅大士，这就是佛窟学。宋僧传卷10一则传大正50768下说，善属文始受到于中山续集荣祖师文三卷，为宝智释题24章，南游傅大士遗风序又无声等意，凡所著述此理灿然，其他歌诗数十篇皆行于世。
一则自己的作品传入日本的至正大师将来录入858中有无生意二卷佛窟海远集三卷佛窟佛窟集一卷传教大师月中录805中无生意仅一卷二卷本可能经过弟子的补充在一则的著作名称中可看出与傅大士的关系傅大士传有海原诗十二首一则有海原集又傅大士的独自诗推荐四欲并无声本愿证无声一则有无声意一则的禅学与传说中的傅大士最为一致的是妙神说如《宗敬录》卷九大正4846一下说傅大士称为妙神亦云妙时一则的无声意一再的说到妙神妙时如《宗敬录》卷八大正4849下说无声意云金云持心犹如虚空者非是乱空尔时犹有妙神即有妙时思虑今言若实在二法则有喜悦若实在实际无二法中则无喜悦实际即是法性空性实即是妙神不知实际中含有妙神也华严经性其品作十种譬喻明法身佛有心大师言虽有妙神神性不生与如一体譬如灵还是水与水一体水亦有灵性若无灵性者含结灵则不现如中亦有妙神性同如清净则现不净不复可现乃至如施主性父父性身内欲不得身外欲不得中间欲不得当知父性是空而非是断空之空以父性中含有诸男女故言性空亦于虚空佛性是空诸佛法身不空又宗敬录卷三九大正4850上说无声一语若无有妙神一向空寂者则不应有佛出世说法度人故知本地有妙神不空不断狮子吼于佛性者名第一义空第一义空名为智慧智慧即是妙神傅大师说妙神妙时一则也一再说非有妙神不可在譬喻中并以复性未遇更可见关系的密切一则与传说为傅大师说的妙神妙时就是微妙的心神是心的别名如正道子的神不灭论弘明集卷四范缜作神灭论萧琛与曹思文都作南神灭论梁武帝也是达成下神灭论弘明集卷九梁武帝曾立神明成佛意弘明集卷九大乘玄论卷三传说古来对正因佛性的解释有时一家第六师以真神为正因佛性若无真神那个成真佛一家想及藏说真神等并以心识为正因大正4535下36上所以一则的妙神也是江东固有的但就名词就知道是中国老中
话，而不是依经论名句而说的了。这是通俗的，特别是在家学佛者所常用的。傅大士的寄诵传说在民间，契合于以玄女见长的江东人士，深合江东人的口味。所以一则的佛护学，在形式上欢喜用玄学的术语，内容上更与玄学相融合。一则是江东禅学更玄学化的一人，而并不只是他一人。如有物先天的，本于老子的有物混成，先天的身，寂兮寥兮，独立而不改，是玄学。无论玄学者怎么解说，这是道体的开展说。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是一说。太极生两仪，而四象八卦又是一说。道在天地万物以前，天地万物坏了，而道体不变。这种思想严格的说是不属于佛法的。然有物先天的能为万物主，正传颂民间，被看作最深彻的禅学。一则的误入就是这种玄学化的禅学。与一则同时有马谡弟子，马谡被称为马祖，后人误以为马大师，所以传灯录做到一弟子，龙牙圆唱如宗敬录卷九八大正四八九四五下说，龙牙和尚云，道是众生体性，未有世界早有此性，世界坏时此性不变，换作随流之性，常无变异动静，与虚空齐等。换作世间相常住，一名第一一空，一名本寂，一名心王，一名真如解脱，一名菩提涅槃。百千亿号皆是假名，虽有多名而无多体，会多名而同一体，会万亿而归一心。若使自家本心换作归根的旨，未有世界早有此性，世界坏时此性不灭，与南方宗旨的行灭而性不灭说相近。但南方宗旨约个人说，正与传说的傅大士颂意趣相合。牛头中心的禅学，玄学化的程度更深，形成广义的江东禅学，而逐渐融化于曹溪南宗之中。这里要说到两部论，一现存论黄本的无心论，斯坦因本五六一九号一卷，作是菩提达摩智。这部论假设和尚与弟子二人的问答，以阐明无心体裁与觉观论相同。这是一部牛头禅的作品，从无心而引入真心，如大正八五一二六九下说，虽复无心，善能觉了诸法实相，具真般若，三身自在，应用无方，原作方。夫无心者即真心也，真心者即无心也。问曰：今于心中坐若未修行？答曰：但于一切事上觉了无心，即是修行，更不别有修行。故知无心即一切寂灭，寂灭即无心也。说到这里，弟子忽然大悟，于是而名无心，乃谓颂曰：可说是无心名，如大正八五一二六九下一二七零上说，心神相寂，无色无形，睹之不见，听之无声，
四暗非暗，四明不明。舍之不灭，取之无声。大吉破舟沙界，小吉毛节不停。烦恼混之浮浊，涅槃尘之不清。真如本无分别，能变原作变，有情无情。收之一切不利，散之不片寒灵。妙神非之所测，正觉原作密绝于修行。灭则不见其坏，原作怀生则不见其尘。大道既号无相，万象了号无明。如斯运用自在，总是无心之经。寄诵是相当玄学化的，从无心而真心。又说到妙神无心之经与一则即复大事说相合，如以无心论为一则所传，我想也是不妨的。二宝藏论传说为僧肇所造，僧肇三八四四一四是罗什门下杰出者所作的肇论，内含四篇论文，是欲当时以老庄来通佛法，是难得的作品。第四涅槃无明论，以九折十也推论那言说所不及的涅槃，玄学气味重了一点。在江东特别是三论宗发扬，观和无异僧肇与肇论更受到当时的推崇。也许为了这样，宝藏论被托为僧肇所作。宝藏论分三品，不但应用玄学如离为等，简直是离佛法的陈说而自成一家。开观广老子大正四五一四三中说，空可空非真空，色可色非真色，真色无形，真空无名，无名名之父，无色色之母，为万物之根源，做天地之太祖。禅者造了各洞厅的故事，僧肇是被杀的，死前七日写了这部宝藏论。临死说记，将头领白刃，犹如斩春风，这都与事实不合。宝藏论不但是玄学化的，佛法的成分太稀薄了。然而玄与禅融合了的禅者却非常欣赏这部论。日僧元真来中国，在大中年间853-855在月台温并这西等传的的经籍中有宝藏论一卷，赵公作与佛窟学的还原集佛窟集无声意同时传入日本。宝藏论就是一则那个时代那个区域的